国内流感的疫情滚价，即马过年民众南来北往，往来往去。疾管署预估，恐惊一礼拜过年一礼拜了后，会有15万人因为流感来就医。提醒观众朋友，得爱注意防疫。若是出现流感的症头，初1到初3，当中有157间病院有开特别门诊，量早去予医生看。 一九暝围炉食团圆饭，防疫嘛袂当减，才会当避免去得流行感冒。疾管署讲，国内流感疫情当在升温，即马是伫流行期。敢若最近类流感门急诊的就诊人数，都是最近10个流感季降期上悬。如果你没有打过流感疫苗，你如果得到流感，有时候真的也蛮厉害的哦，因为它会发烧、发冷、头痛、全身酸痛，让你很疲倦、很疲倦。这时候呢，你一定要赶快好。 到我们目前的医疗院所，有些急诊都还有开。根据疾管署英国的监测资料显示，讲急诊类流感的就诊人数，在旧历过年的期间会较高峰。对2020到2024年，29暝到初5急诊类流感累积的就诊人数来看，人数是对39000外的人，当年一直在减，到2023年佫开始变多，去年是突破3万人次，其中佫以初2就诊人数是上侪。为了要顾到民众在过年看医生的需求，疾管署是奖励急救责任病院，在初1到初3开特别门诊。 会当来医包括呼吸道在内真侪项的传染病，拢总有157间病院来配合，规月会当开到1230个诊处。 预测呢会在农历春节过后以后呢，会达到流感的一个最高峰。那到时候呢，每个礼拜呢，大概会有将近15万人次的类流感的一个就诊的一个人次。呼吁民众呢，在这个春节的一个假期的期间呢，要做好手部卫生。疾管署提醒，过年期间民众若出去佚佗，也是含人做伙食饭的时阵，上好是手势闭一个就好，莫握手。若是身体已经出现无爽快，就伫厝休困，阻断传播的风险。若是厝内有65岁以上的老大人出现袂喘气这症头，都要较紧去看医生，降低并发重症的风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